来，马喜再猜一猜还会有什么？我今年飞了10次瑞士回来，所以经验比较丰富。我觉得这个10次哦。对，我遇到过一个，我觉得肯定是在上面。就是来自一个有点胖的人坐在我旁边，然后跟我开始聊天，还很随和的，我们聊得很开心的。然后他最后就是我们吃完饭了之后，还跟我说一句话，他说但是你不要被打扰的，我有可能会打呼。哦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他有跟你说这件事情？对，我说我也遇到过，我暂时当兵了，我遇到过别人打呼。可是这个人，我真的，他打呼的这么响，我没想到他很响。我真的，这个飞机的声音本来就是很大的，但是他这样打呼，我真的没办法睡觉，没办法休息。那你有推他吗？让他醒一醒。你对着他。艾丽也遇到过。跟打呼这2个事情是一起的，而且他这样做开始打呼是睡觉睡得很深，所以他会开始这样。还要靠在你身上？对，因为他已经不知道，就是已经控制不住，所以他会开始这样。所以你一边是胖子，一边是打呼，一边是在靠着你身上。